上来抽抽，然后大姐我两个人，你看可爱有的小猴子。天哪，好小！是我的，我没到。好的。猴子叫了。哇，那个小猴子好小。猴子。哇，那个小猴子好可爱。哎。哪里呀？哥，你哪来的？给我的。给我的。汤一直。给我。好聪明啊，这个猴子。背上还有儿子。老哥，再给我点。哇，好可爱！带了只小猴子。可以来呀。不要你的，这里还有小猴子。它真会抓呀！哦，你看那只猴子还有啃皮的，你看它知道啃皮。哇，那还剥壳，还剥壳呀！脚趾。你喂它，我给你蒸一下。走啊，打包。脚趾不用带着皮，你想它走。那老布布。我们没带不是啥嘛。它好像颈子都围下来的。妈妈能喂它吗？你的面包都是啥子？猴子。酸吃花生。三江。还有一个。它应该喜欢吃。你看这是这方面，它也发壳。哇！它是喂奶的，抓了两。哇，这上面还真多。这蒜香的特别喜欢。来，特别喜欢你的蒜香的。你看那小猴子它不会吃花生，勺子还有吗？手很温柔的。它会喝奶。哎，你看这些，你看这些。老哥，再给我点。它会打它会打枪的。把这给我。来，红哥。